谁能想到把豆腐切成小块，再倒入3个鸡蛋液，这样的搭配简直绝了！没想到竟然这么好吃，给我红烧肉你都不换。大酒店一份就买88，关键是桌桌必点，吃过人都赞不绝口。咱自己在家做，成本5块钱都不到。下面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准备1块钱1块的嫩豆腐，用我家的刀先给它切成厚片，厚度大概1厘米左右，然后再切成条，最后切成小方块。切完装入盘子中，加入1勺白盐，倒入102度滚烫的开水，把豆腐烫一下，这样可以去除豆腥味。浸泡10分钟备用。下面准备1小把韭菜，用刀切成2厘米左右的小段，切完装入盘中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1把大蒜，用刀给它拍扁。